开饭了，今天是红烧肉、羊肉肠、螺蛳粉，开吃了吧？先给老公来两块红烧肉，够不够？够。再来一个猪腿肠，再来一口螺蛳粉，别给我，还没吃饭呢，一个劲喝风在后面。给螺蛳粉。好的。是吧？改这个毛病以后。好的，老婆，纠正，有错就改。点赞的好朋友给个双击，加个关注，谢谢大家。大哥，再倒一点螺蛳粉呗。等会儿。都滚上，都是油。来，螺蛳粉。哇塞，好不好吃点？再来一点。好了，够了，先吃这。不过，来螺蛳粉真香。等会，我还不够吃呢。我给你下两包，不给你吃。下两包给你吃了吧。晚上七点半记得来哦，老铁。七点半那个不见不散，吃不吃的。开饭了，今天吃羊腿肠、红烧肉、鸡蛋，开吃。
点点的好朋友给个双击，加个关注，谢谢大家。哎，老婆吃的太香了，好吃吗？滋滋冒油，太香了，肥瘦相间，好吃吗？嗯。妈呀，太香了。